台北市一个34岁男子涉嫌为2年前开始，滚啊介伫个网络平台铺文来恐吓、检警昨日暗甲躯体到案，而且申请收押。但是法院审理了后，认为伊再犯的几率真低，所以裁定交予伊的老爸来看顾。不过，自从台北发生着随机攻击了后，发生袂少恐吓的案件，包括有人呛声讲要甲小港机场崩掉，台中阁有女警呛讲要对市长卢秀燕不利，遐个人最后拢互收押。但是这回，这个男子竟然无收押，检察官是当咧研究是毋是要提出控告。这位申请朴实外头的查甫人，因为伫网络铺文就涉嫌恐吓公众，和检方申请羁押。法院经过透明开庭，裁定这个查甫人免押，交予亲人去管。34岁姓林的查甫人，为112年8月开始，就伫网络发表恐吓的言论。最近和检警抓到了成押，验过法院审理了，认为讲伊再犯率真低，就咧甲限制住所，交予因老爸去管监。迄囡仔人就拢去原路黑白讲啊，就是一个查某，即个就唔正惊，就踮咧原路。经过了解，这个查甫人厝内真好过，因兜是种草唔的，平时伫厝内咧做事，真少出门参加一寡社交活动。伫网络要找一寡认同感，也毋过无适宜去踏入法律红线。法院无甲收押，难免会互民众烦恼。法官认为符合法定的羁押事由，但与其他的案件不同在于，法官认为嫌犯已经知道这种行为的严重性，再犯的可能性已经降低。进前高雄有一个查甫人放掉讲要攻击小港机场，台中嘛有女警发表恐吓的言论，两个人拢被收押。随机攻击案了后，出现模仿的效应，大家拢真紧张。检警成立专案小组，就是要阻止类似行为。Hello， 我是庄慧琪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